这个星期怎么会这么奇怪？来看到英国的这一架737准备要降落的航班，机长居然发现前方3公尺有神秘的光束，神秘的飞行物体对他打出了这样的一个强烈光束，眼睛几乎张不开。今天我们就要带大家看到是幽浮吗？社长要带我们看到的是人类史上真的有跟幽浮爆发过空战吗？对，而且离现在不远。我们知道在1942二战时期啊，二战时期当时美国，我们不是讲说日本偷袭珍珠港吗？对，刚好偷袭珍珠港之后的差不多3个月，在1942年2月25号，哎呀，那是人类史上第一次人类跟那个外星人所谓交战的一个记录。而且这次记录为什么会被列为一个很经典的而且比较可信，因为你想事发地点在洛杉矶，洛杉矶多少人口？几十万人，至少几十万人住在洛杉矶，目击者就一堆啊。他不是在西伯利亚神秘的森林里哦，对，他是在人口稠密的都会区。对，而且见证的人很多，包括当时警察局洛杉矶警察局的副局长跟2个记者刚好正在屋顶上面那个阳台聊天啊，亲眼目睹的从头到尾整个空战的一个过程。 OK， 那这个事件我们想怎么来呢？当时我们讲说1942年2月25日嘛，凌晨大概是2点左右，打了将近2个小时，两个小时的时间呢，那整个空中烟消弥漫，整个空中，你看这张照片是当时留下来最经典的一张画面。这真的是已经博火了耶，这是什么？这是探照灯吗？对，这个当时为什么？当时以为是那个洛杉矶那边有那个空防部队嘛，对，空防部队在雷达里面扫描到有一个光点，很大的光点直接往洛杉矶这边飞来。那他们第一个想到什么？因为前三个月才那个刚才讲的嘛，日本去偷袭珍珠港，以为日本来了，日本军机来了，对，越过太平洋打到美国本土了， 对，打到本土了。而且他们认为可能日本要不就日本的飞机，要不就是空飘气球要丢传单了，对。就后来这个雷达扫描一下，这个光点一来到洛杉矶的上空，那当时既然已经知道这个东西入侵了，这个飞行物入侵，所以所有的防空炮火跟防空的那个探照灯啊，前面往空中去找，结果找到这样的一个，你看这边都是那个我们讲的探照灯，这一个一个光点都是当时的光点，你把它放大，长这个样子，对，这就是飞碟啊，对，这个是。你看灰，我们讲说灰碟这样的一个形状，上面一个对，几乎一模一样，是，而且这个光点非常大。OK， 那我们讲说防空什么探照灯照到啦，防空炮我拉出来就开始打啦，打了多少？2个小时打了1500发的炮弹，当时哇，那它不是被你打烂了？照讲应该是这样，但旁边你看都是这样一点一点，都是当时炸弹爆炸的，喂，哦，那我们讲说。好，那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为什么把它讲成是外星人跟人类的空战？因为当时炮火1500发打上去之后，我们花姐，你看过那个电影吗？幽浮好像会放出旁边有一个防护罩，他那个炸弹打上去的时候，炮弹打上去的时候，炮弹进不了他的身，打不到他，他有金钟罩，对，打不到，而且有的在空中就直接爆炸，有的就被那个金钟罩弹回来，弹到地上。当时洛杉矶时报，早期那个洛杉矶时报把这个东西，第一个这个照片，第二个是这边打了两个小时以后，第二天早上这个图片，刚才讲那个炮弹啊自己掉回来弹回来在地上爆炸，对，爆炸以后或者空中爆炸那个碎片掉下来，你看这个车子那个车子前面引擎盖那边啊，哇，这等于是榴弹啊，贯穿了，对，整个被贯穿了，炮弹弹片贯穿了，他留下很多证据。这个是那个护士帮受伤人，其实有3个人重伤，5个人死亡。这次空战5个人死亡，包括你看这个，这也是一个人的房子上面这边屋顶被那个炮弹扎破一个洞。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个就是一个炮弹火网，弹如雨下，才造成地面上的人无辜受灾受殃。但问题是，你这么绵密的火网打上去，受伤的都是洛杉矶的市民，对，这一些不速之客总有伤亡吧？没有，五死三重伤，洛杉矶居民。那当时我们讲说，不是有副警局的局长在那边跟2个记者聊天，看到了，他目睹全过程。
后来第二天呢、啊，第二天包括报纸登出来以后，你事情也没办法隐瞒了嘛。那当时那个国防部出来解说，有可能是空飘气球。嗯嗯，刚才讲的空飘气球才有这么大。但问题空飘气球，你怎么可能1500发炮弹打不到？那你美国真不要混了嘛？你等大炮打小鸟嘛？如果只是空飘气球，你不可能做出这个判断。对，你居然用火网去轰它？对，而且轰的都自己人。哦，这件事情其实到刚才讲是1942发生嘛，到1980的时候，美国国防部因为40年了解密了一个档案。当时是罗斯福总统的时代，二战的时期，马歇尔将军曾经就这一件事情跟那个罗斯福总统做一个报告，这个报告就有记录下来。马歇尔当时讲了一句话，说这个东西呢，它非人类世界的一个飞行器，它就直接定位了。松口了。对，说飞行为什么他这么讲？因为马歇尔他将军他有国防部很多的叛徒资料，国防部当时把这个东西呢送给。把这个东西的一个分析资料送给马歇尔的时候，他里面用了几句话说，这个东西飞行速度很快，怎么快吧？很实际的是，国防部不是有雷达吗？洛杉矶这边有雷达吗？对，这个光点在雷达呢，打了2小时以后，毫发无伤的往西飞行，飞到什么地方？为什么国防部很紧张？很紧张，往西飞行大概600公里左右。有一个美国研究曼哈顿计划的一个中心叫杭廷顿中心。曼哈顿计划不就它的原子弹计划吗？对对对对对，那杭廷顿中心就在这边，就在这边挑非常机密的地方，很机密，对，而且又是战争期间嘛，所以他们来了，所以国防部很紧张，他们在雷达追踪这个光点，他这个光点以当时呢，从这个洛杉矶上空到这边消失，大概跑了735公里。735公里花了多少时间？13秒，13秒跑735公里。推论呢？就像你知道这是什么概念吗？13秒跑735公里，换句话说，你换成我们平常讲时速是3400公里以上，3400公里左右了。那时速3400公里，在1942那个年代啊，二战，人类世界到1947。才有一个叫查尔斯那个上尉，驾着飞机超音速飞机突破音障，当时的音障障碍是1078公里，时速1078。他这个是3000。他是5年前，你超音速飞机还没出来的5年前，他就以时速3400公里飞给你看，所以国防部这个报告上去，马歇尔才会做这样的一个定位，说这不是人类世界的一个飞机。的飞行器，而且它飞行速度很快，而且它有这种防护罩，你打都打不下来。而且重点是，它不只是攻你人口密集的 LA， 它居然还跑到你曼哈顿计划的极机密的军事重镇，管像是去勘察什么一样。对对，所以说有人讲说，那个幽湖如果每次出现的时候，都是重要的时刻、重要的地点，或者有时战争啊，什么人类世界有那个重大的灾变啊。他们就容易出现，是啊，这是1942最经典的。第二，我们讲说，这是人类跟外星人的一个空战。空战，其实外星人对外星人的空战啊，当然早期我们以前讲过那个印度摩诃婆罗多记录的文字记录啊，那个古书上面有记录到。其实有一个更经典的，在这边，这个是在哪里呢？这张是一个版画，这个版画保存在瑞士苏黎世中央图书馆，它有2张。一张，其中这一张是记录什么？德国纽伦堡的一个空战，但问题时间是在1561，15614月14，1561人类连汽车都没有，不要说460年前，对，那时候连汽车都没有，不要说飞机啊。但是当时非常清楚，他记录1561的4月14号，也是清晨，大概4点多的时候，快5点。有一个多小时空战的记录，当时在德国纽伦堡，纽伦堡是德国第二大城了，也是人口密集的地方，所以目击者就特别多。但你怎么知道这个是幽浮跟幽浮的空战呢？对，他这个版画跟当时留下的一些文字记录非常清楚，讲说当时在4点多的时候，天空突然出现一个像太阳一样大的光点，很亮，所以他们把它画成这样子，一个像太阳一样很亮的一个光点。然后这个光点出现以后，过差不多几分钟的时间呢，这光点旁边它就射出几道红色的这种像雷射一样的光。这个红色的光里面有那个所谓圆形的不明飞行物啊，从这个光里面一只一只跑出来。每一个光点呢、啊，
大概每条所谓我们讲雷射线呐、啊，就跑出三个母飞机，跑出三个指挥机，母舰跑出子舰、哦，跑出三个出来，哦，就布满天空。所以他用红色的这种代表，你看布满天空这种红色的这种圆形龙在天空飞。但是过了不久，来了另外一队，是这种形状了、啊。你看这种像雪茄形的，像柱子形状了、啊，有没有？这边都有柱子形状，这个形状，这个柱子形状也是很大。然后上面你看它有圆盘，它也是由那个所谓的母舰带着子舰的，子舰从母舰里面飞出来，这是第二个。那第三个还有一方，总共有三方交战，三方大乱斗。第三个是这种像十字架型的，这种母舰，这种母舰它是像十字架，旁边有四个大好像大圆盘。你看这边呢画了好几个，你说这样的一个三方大乱斗出现在1561年四月天还没亮的纽伦堡的上空，对，哦，然后当时出现以后也是一样，他们形容说，当时的天空啊，交战的时候像炮火一样，烟消弥漫，然后整个大地震动，轰鸣声不绝，砰砰砰，那个轰鸣声不绝，是，所以他们很确定这是一个空战。另外这一张你看这个要讲说刚才瑞士苏黎世啊。瑞士是在1566，等于是说这一次纽伦堡空战以后的5年，五年它不是单一的，不是单一的。瑞士也发生这件事，瑞士也发生五年以后，瑞士在苏黎世这边，它一个小镇也发生。这张版画，它就画了，跟这张就有异曲同工。很多人你看仰头看着天空，对，很惊恐了，发生什么事了？比手画脚，有红的，有黑的，他们看到的是更近。他们说这个红色跟这个黑色的那种光盘、啊嗯、它其实是很清楚的，是金属做的东西，要在空中飞行，两边一样，这是两边对战，是在纽伦堡上面上空是三方，这是两方战，所以在1561也好，1566也好，发生这样的一个事，把版画记录下来。但问题是刚才讲的1566人类没有飞行器可以飞上天空，是那问题还伸出了金属盘状的在那边对打，对，所以这是西方世界最早期的一个记录，等于说空中的一种所谓外星人的一种空战记录。所以这样的一种记录，包括刚才讲的那个洛杉矶的一种空战、啊、到底有没有丢，到底有没有，所以其实答案已经非常呼之欲出。外星人来访地球已经不是秘密了吗？都不再锁进超神秘的 X 档案吗？最近你会发现越来越多包含了美国来自军方跟官方他们释出的档案再告诉你一件事，跟外星人的神秘接触都在讲这件事情。马老师今天晚上好好告诉我们，这么匪夷所思的解封印的动作在跟地球人打预防针吗？俊翔你讲对了，我在电视上讲外星人出现讲了十几年，从来没有像最近这一下子出来这么多外星人跟不明飞行物事件，这么奇怪。那为什么最近出现这么多？是不是真的来这么多？不是的，是美国的军方跟官方，对，他就公布了，一公布你才发觉这么多。好了，以前都是绝机密，你想要知道这些档案，对，奥巴马去了51区下飞机，有小女孩问他说：“你去了这个51区吗？”他说：“对。”那里面有没有外星人啊？他说：“我不能说，知道的人，这是要带进棺材里的秘密。”对，居然现在美国官方全部都把它弄出来，那不是很奇怪吗？是不是外星人真的要来了？美国官方、军方现在给我们人类打预防针。好，我来跟大家讲最近的事情，最新的。在4月23号的时候，马斯克的那个这个 SpaceX 猎鹰九号啪一下火箭飞上去，它上面带了奋进号的太空船，是奋进太空船是干什么？带了四个太空人要去国际太空站进驻半年。对，四个太空人呢、啊，美国的一男一女太空人，日本一个太空人，法国一个太空人，是他们要去国际太空站。结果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怎么了？你要在国际太空站待半年，对不对？对，你还没到国际太空站，我给你下马威。谁要给你下马威？我跟你讲，这奋进号正要跟国际太空站要接轨的时候，对口的时候，叮，什么东西响了？警报响了！警报响了！谁的警报响了 ？SpaceX 跟 NASA 的警报响了。哪来的警报？谁来？
打了警报，美军太空司令部，美军太空司令部一个紧急电话打给 NASA， 打给 SpaceX， 说奋进号有危险了。什么危险？他们侦测到什么东西提出这样的警报？侦测到一个不明飞行物用极快的速度接近奋进号。过去没有听过这样的事情。那他怎么办？马上问奋进号，你能不能做避险动作？对，他说我们太空船是有避险的，因为有可能太空垃圾啊、流星啊撞击过来。对，他说但是现在不能避险了，为什么？因为我根本不知道它从哪里来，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很危险、啊。而且我已经要对接了，我对接如果说闪避险的话，我就不能，我们就错过了吗？错过就不能对接了。好，那现在怎么办？紧急着装，下一个紧急着什么装？拉萨，因为他们在舱里面就是这个太空人的制服是。穿太空衣，每个人就是你万一太空船受到损伤，是你穿了太空衣保护自己，所以居然还没有上国际太空站，四个太空人就受到震撼教育，这个被证实的十万火急，他们历经的生死瞬间，这全部是 NASA 正式告诉你的，连讯息是美军太空司令部打来电话，是他都告诉你了，据细迷疑，我告诉你，以前两两一个字都不讲。居然奋进号最近居然遭遇到这么可怕的事情，而且才发生我们就知道了。对，而且结果这不明飞行物刷脸就飞过去，真有不明飞行物靠近，距奋进号太空船45公里的地方啪飞过去，太空紧急着装。所以我就给你讲，你简直不可思议、啊、这么新发现，马上我们通通知道细节，全部都知道，他全部都告诉你，这是官方正式宣布的，不是平民的。好，还没完，这3月16号美国太空人国际太空站太空人要去维修，外面到外面去维修国际太空站，对，他去维修太空站， NASA 就觉得给全世界看一下国际太空站太空人他怎么维修太空站的，蛮有意思的。直播吗？直播哦，直播，就那个国际太空人穿了全副武装，就跟我们在电影里面看的一样，这边维修，然后大家看直播很过瘾。但不对了，啪一上一下，两个不明飞行物在他后面，哇塞，直播哎，全地球人请注意，对，全世界都看到，我故意给你看到的，我在你直播的时候跑出来给你看到，而且一上一下，而且还像队形一样漂浮不定，这个全世界直播看得清清楚楚。哎，你一开始连续这两棒，4月份发生，3月份发生，都是最近哎，还没完。这3月16号，对不对？对，我再跟你讲，3月19号，3月19号，这是 NASA 啪一下照到一个，第一个照到这个一个太空船这边有个白点，你看到没有？这是个国际太空站，你看到白点没有？好清楚哦，啪一下这样飞过来。好，除了这个白点，白点还不重要，他们认为白点是不明飞行物，等一下会。看不了，他一来一去、欸、好几个哎、欸，还没完。我跟你讲，他们发觉了一个不可思议的现象，就是他在太阳照射的荧光面，它是发亮的，那太阳光反射，对不对？对，就他飞到阴暗的地方的时候，它也是亮的，所以他自己会发光，他自己发光，他不是借光，他不是借光，因为他飞到阴暗的角度，阴暗面在他影子里面的时候，他还是发光的，这是第一个可怕的地方。第二个，它是不规则形状，注意到没有？就是说，你如果是跟着轨道走的时候，注意看这什么长条形的？这哎，看到没有？这什么东西？长条形的，刚才这个光点是圆的，对不对？然后居然看到没有？看到一个长条形的，看到没有？在这里又一个长条形，就是它是个舰队，那个光点可能是放出来伺候机。对，长条形，看到没有？这个是舰队，这3月19号也是国际太空站。所以外星人现在全部在玩国际太空站太空人，我们直击了星际战争了吗？对，直击了星际战争。好，这个是 NASA 给你看的，以前 NASA 是不会给你看的。对，然后这些都是针对国际太空站来了。好，还没完，美国国防部居然放在4月放了一段影片，说我们的4艘最好的驱逐舰在加州外海遇到了不明飞行物，已经不是太空了耶，在地球，在加州外还有4个美国最强的，一个是基德舰，4艘驱逐舰，而且被这个不明飞行物
跟了186公里，那是怎样的过程啊？好，来注意看，这就是他说他是晚上，所以他是用这个红外线光学夜视照出来的。各位看，这是驱逐舰上照的哦。对，驱逐上照的，而且你不要看它移动这么缓慢哦，是因为它那个舰上的这个报告说，它移动的速度比无人机还快，比无人机还诡异，它绝对不是不会是无人机。好，这是最大的一个三角形的，看到没有？三角形的，啪一下会发亮。这个因为照出来这个样子，是因为它是用光学红外线的去照它的。这个是记得舰拍下来的，这个是记得舰拍的。所以它一直追着你吗？还没完，这我们目前看的只是记得舰，对不对？对。另外，记得舰马上联络周围的这个友舰。我看到了，你没看到了吗？每个友舰都是另外看到自己的，一个舰说我看到白色的，一个舰说我看到红色的，而且它不是一闪就算了，它一对一紧迫盯人。对，它六艘对四艘，六艘不明飞行物对着四艘驱逐舰走。各位，这影片不是普通人拍的，这是记者舰拍的，是，然后是美国国防部放出来了。是，好，我现在问你一件事情，这事情发生在什么时候？这个2019年。哎，不，两年前的事情而已。我就问你，两年前发生的事情，两江什么时候都不讲，突然之间在四月把这影片放出来，然后就说我们在加州海，我的四艘驱逐舰都遇到神秘飞行物。美国国防部，你说他突然间四月两年之后他放出趁这东西干嘛？这个太诡异，马老师，你一再告诉我们，今天四月份的、三月份的已经封印两年，突然最近解封了，对，相继都在最近让世人见证了地外文明。对，他的目的真的是帮我们打预防针，让我们知道你可能会遇到吗？那刚才是官方跟军方的，我先来给个看民间的，在佛罗里达州4月12号，啪一下亮光，注意看，看到没有？哇，那是刚刚哇，这个炙热的烧灼的光线，你看看，不晓得这什么东西。好，不晓得怎么去。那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可能大家都不知道多危险。四月十二号有一个2021 GW4的小行星掠过地球，你想它距地球多近吗？多近？2.6万公里，很远呢、欸。这什么概念、啊？2.6万公里是非常非常非常近的。哦，那小行星撞地球不就完蛋了吗？就完蛋了。对不起，它没撞地球，它从地球2.6万公里，非常非常近，掠过地球。就掠过地球了，那现在科学家说这是它的碎片掉落下来。嗯哼，那是不是它碎片掉落下来不知道。那我再给你讲一件事情，凡是那个小行星啊这么近接近地球的时候，对，都会有不明飞行物出现。有吗？有，每一次都有。通古斯大爆炸，通古斯大爆炸有，2018年，大家都说那个通古斯大爆炸那个陨石，对，是被外星人打掉的。不要忘记，俄罗斯的那个陨石半空中爆炸，它爆炸有一个很快的白点，说是被外星人撞击落的。那这一次呢？这么四月份这么多外星人出现，大家说是不是跟这个陨石2.6万公里掠过地球？这简直不可思议的近，会不会跟它有关系？这是在佛州，对不对？它果然掉了一个碎片下来，你看它碎片就这么厉害，到底这是不是碎片？现在大家都还不知道。所以这件事情你看多可怕。好，我要再给你讲一个不可思议的，英国跟外星人最有关系的除了巨石阵之外就是麦田圈。英国是全世界麦田间出现最多的，那麦田简直不可思议。就英国在4月12号出现麦田羊啊。什么是麦田羊？就是居然羊，这是几百头羊哦，是非常安静，也不动，也沉默，连羊咩咩的声音都不发出，全部低头。这什么形状？就是一个外星的形状，一个又一个，一个又一个的圆形。哎，对，羊哦，而且这个家伙他看到羊群的时候，发觉到上面有一个巨大的圆形飞行物。他控制这群羊吗？对，他控制这群羊。所以英国是麦田圈最多的一个国家，居然出现了这样可怕。钢铁人马斯克他像人向来快人快语，几天前他的 SpaceX 飞龙号才以降落的方式回到地球，载着两名太空人回来，到底他们是看到了什么了吗？居然让马斯克说出
金字塔是外星人盖的。哎，这个气的埃及政府跟他呛瞎说，你来看看我们金字塔的建造，你看完之后再说。马斯克先生玩传弹礼，我们为你准备好，有空你来看吧。上来告诉我们，马斯克他到底是戳了什么不能戳的秘密吗？对，马斯克前天讲出这一句话，说金字塔是外星人建造的，在全世界炸锅，是埃及也炸锅，对，而且大家讨论那个整个是热议，我们可能热议可以形容。对，那我个人看了他的那种发表跟那个埃及政府的反驳之后，我们从考古的一个观点，用证据来看，到底金字塔是不是外星人盖的？所以你是说，如果大家觉得说你胡诌？倒不一定哦。对，我们讲证据嘛，讲证据，有些证据你可以说它是巧合，那就大家自己心中做一个评判。是，我今天第一个要讲，就讲锁定埃及。既然你埃及反驳说金字塔不是外星人盖的，那我们就来看看埃及的一些考古证据。第一个我要提出来的是这个辛努塞尔特二世。辛努塞尔特二世是谁？是埃及十二王朝的一个国王。一个国王，大概离现在3900年左右，是距离现在3900年。这个是他的一个金字塔，这个是这个国王的一个金字塔。他的金字塔呢，在大概1970年代被考古学家挖掘出来。挖掘出来以后，里面呢挖掘了几样东西。第一个特别要提的是这一个，这个是他里面的一个铜币。这个铜币不是以前使用在有价格的，它是一种纪念币。对，它纪念谁？纪念这一个人。这个你注意看他的脸部，哪有人长这个样子？对，看他的脸部，纪念这样的一个人，怪人吗？纪念这样的怪人吗？对，那我们就特别在抓一个旁边这个，你看这个头，两个头的那种造型，这样就不对了。像不像？我觉得你在讲 ET 了呀。对。所以说，好，我们讲这可能是巧合吧？世界上可能真的长这样的一个人吧 ？OK， 这是铜币的一个正面，我们再看背面，是同一个硬币翻过来，背面他又跟你画这个，你就越来越摸，这个是什么？这是幽浮啊，圆盘啊，是圆盘幽浮，它底下有画了很多这种箭头，有人讲说它是等于漂浮在那个森林之上，森林的天空，那也有人说这个箭头是不是以前的那个矛啊、枪啊，要往天空扎、天空射的一种？无论如何，这个是最重要了。这个岩盘，如果你仔细再想一想，在那个华国也曾经在大概也是40-50年前了，挖到一枚硬币。这个硬币，你看这边，这个是华国硬，这个硬币大概300多年前的东西，它空中也有一个岩盘，有没有？这个叫伊西基尔岩盘哦，对，那这个岩盘，法国的这个岩盘，你就看它是明显漂浮在底下，是一个乡村，一个农村，漂浮在天上，旁边这个一朵一朵，这个是云，白云。像17世纪的法国钱币，为什么会出现这么高科技的画？对，主要它制作铜币不算高科技，主要是说它画的这种东西，为什么在空中会有漂浮这样的一个岩盘？而且你看它旁边这边上面有那个红色的英文字，有这个英文字，这个字是什么？这个字的意思，叫时间到了，我们就会出现。什么叫时间到？有人用宗教，谁在讲话？有人用宗教的解释说，这可能是宗教学的一个神明啊，时间到了，我们会来救世。对，但有人跟他讲，那你为什么要画这样岩盘从空中下来？难道这个神明是坐着岩盘下凡吗？所以它这个东西对应到刚才讲3900年前的这个铜币的背面，两个几乎是很像的。那回过头来，我觉得非常 shock 的是，你说为了纪念铜币上的这个人，你把它铸上去，这不是人啊，这到底是谁呢？对，它这个造型呢、啊，你如果看这个人的一个头啊，头的那个尖，头当头个尖尖吗？这个尖度跟这个两颊这样整个削下来，这个眼睛它有一点，我们讲说。那个罗斯威尔事件，那个外星人啊，对，那个眼睛有点像杏仁核桃的一种眼睛，对不对？那个鼻子，它很，我们鼻子如果看人类考古出来，人类的骨骼鼻子孔很大，很塌，它不是，它很小，嘴巴也是一样，
它这个整个外造型跟我们讲罗斯威尔事件的那个外星人穿出来外星人造型几乎是一致的，它比较不像是人的正常的五官，它更像是外星人。对，那这个铜币以外，另外再给各位看，这个新努塞尔特二世这个金字塔旁边有一个陪葬墓，陪葬墓发现这样的一具木乃伊在这边，各位看，这个木乃伊，你看他的脸，看他的脸，他的眼睛。哎呦，杏仁眼，小鼻孔，小嘴巴，都是对，都是很跟这个纪念币上几乎一模一样。哦，这个东西呢，这个木乃伊旁边有一个石碑，写刻了一些铭文。这个铭文被翻译出来，翻译出来说这个人叫什么？叫 OSIR， 奥西努内特。这个人是谁？这个在文献上他是这个。新努塞尔特二世这个国王的顾问，高级顾问。哎，那我看到这一张图，我就不禁这样想，我不知道这样推演对不对？今天一个壮似外星人的木乃伊在你的墓旁边陪葬，而这个人居然是法老王的顾问，那会不会是他教法老王怎么盖金字塔？对，那另外有这样的一种趋势的一种讲法，另外就是说这个人他等于帮这个国王呢做了很多建设，所以这个是不是这个国王纪念他来制造这样一个铜币？因为他不是世上流通的钱币嘛。对。哦，两个钱又这么接近，是不是就是这一个人？因为刚好他铭文又写在他旁边，造型又接近。哎，那天搞这个时候在，那马斯克讲的可能也有几分道理哦。对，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再给各位看，所以一些考古证据出来，埃及你要活的，你要告诉我说你活的，那你拿出证据，金字塔。他的文献不是外星人盖的，金字塔是谁盖的？拿得出来吗？拿不出来。金字塔到目前为止谁盖的？盖起来建造做什么用的？有人说是古夫的一个陵墓，没有大体在里面啊。有的建造谁建造？建造做什么用？怎么建造？何时建造？都有争议。那你既然说埃及，既然说。我们有文献证明是人造的 ，OK， 我们基本上就认为是人造的。但问题建造者，那个才是关键。第二个要讲，就埃及很多其实所有金字塔，从第一个埃及最早的金字塔，对，最早建阶梯金字塔，建造者谁名字其实都清清楚楚，所以都很清楚。那我现在要讲这个也是考古出土的，这个叫沙超子，沙超子在梵蒂冈。梵蒂冈，你现在要去看，他跟你讲这个东西不见了，没有了，不给看，不给看。那他写什么啊？不给。那这个沙超子是也是一样，他是在埃及沙漠里面的一个神殿呐，一个神殿废弃的一个神殿里面挖出来的。对，这个大概是在三千五百年前，埃及有一个所谓叫埃及的拿破仑，埃及的战神叫图特摩斯三世，那个君王，那个君王的时代留下来的这个东西。这两个学者把它翻译出来，一个梵蒂冈的一个学者，那这个另外一个学者，他们把因为这个写这种沙超子的一个人呢、啊，就是当时图特摩斯三世皇帝旁边的一个算天文官，他记录下来，那这个人叫图里，有他的名字叫多里，所以就叫多里沙超子，图里沙超子，他里面写了什么东西？写的说在图特摩斯三世的。在位第22年呢，图特摩斯在位54年嘛，在第二十二年的冬天第三个月这一天的第六个小时，他在那个地方抄写东西的，就在生命抄写之间了，发现一个奇怪的火焰叠状物，注意会喷火焰的叠状物从天而降，他没有椭圆了嘛。哦，喷嘴里面发出很难闻的气味，表示它其实已经靠得很近，难闻的气味。然后再看这边，它无声的往法老的王宫而去。在几天后，他们在空中变得更多，不是来了一群，来了一群、哦，在天上发出比太阳还亮的光。埃及是3500年前哪来在天上会飞的东西比太阳还亮的东西？不可怜吗？对呀、啊，你现在可以说。把它误解成火箭啊，成什么，那个那导弹啊，飞机啊，3500年前怎么来这种东西？所以他这个沙超子出来以后，他是一个皇家的抄写人。那刚才讲埃及的很多神明现象啊，
你无法解释为什么他留下这样的一个沙草纸、嗯、那为什么这个沙草纸出来以后后来落到梵蒂冈的手里、嗯、要看不给看，所有东西未知的神秘的、嗯、先进的、嗯、这种科学的东西、嗯、为什么不让大家来参考参考呢？像这个年代是什么时候？距离现在3500年，那不就刚刚你给我们看到那个硬币几乎就是同一个时代？你看硬币有给你一个铸出一个碟状物，是埃及十二王朝的时代嘛？刚才讲了3900年，这个是14王朝的时代，是3500年。铸出文字原来描绘的这么具体。对对，而且为什么大家搞得这么神秘？你埃及也不给看，梵蒂冈也不给看，为什么？你如果要证明的话，你就大家大大方方拿出来，大家来研究嘛。对，来讲，那我们在讲，刚才讲收获很多东西，包括那个我们讲说拉美西，这个大概3300年前的距离现在、嗯嗯，拉美西斯二是埃及最伟大的一个君王，嗯、他的父亲赛提一世神殿里面，这个大家就比较清楚了。嗯、他的里面的那个壁画，浮雕壁画、嗯、里面出现了这个像直升机一样的一种浮雕，对，像潜水艇一样，这个我想大家就听得比较多了。那这会不会是航母啊？对，这个有点像航母的，或者说比较特殊造型的那种船舰、哦、是。古代他给你画这种东西出来，3300年前，所以你看一样一样一样东西，它指向埃及有一种，我不敢确定说它是外星人做的，但它是一种神秘、未知、先进、超越当时代所能完成的一种高科技，是它再留下了一些记录。所以你要跟他讲说这是一种地外文明，也未尝不可，但你至少它是一种你无法解释的一个神秘文明。哎，从你这样一路铺排，我觉得马斯克说他湖州的人，我们要还他一个公道，搞不好马斯克说的是对的哦。对，所以埃及你没有办法让我信服，说你今天讲说不是金字塔。这件事情太诡异了，在日本人口稠密的东京上空，居然出现了神秘火球伴随爆炸，但那是什么光呢？观众朋友，我们去遍查了人类史上2次类似的火光加爆炸，很怪，居然都伴随着神秘的空中急坠，而在这个陨石击落之前，似乎都有一只手巧妙地帮它化整为零，似乎要避开更大的灾难。哎，那是什么神秘的力量？中博带我们来找答案，关键时间关键出手，要拯救地球吗？这个月的月初呢，在日本的东京听到了一声非常奇怪的爆炸声，几乎全东京的民众都听到了。那这样的一个爆炸声是什么造成？没想到有人拍到了。拍到什么东西啊？哎，你看一下，这是一团火球。好，所以我刚刚跟观众朋友讲哦，东京的民众啊，他们并没有在那边造谣，或者是在那边我们讲的渲染，是，他们是真的，大家都有听到了一个声音，而这个声音就来自于这团火球，它在整个在画出了东京的弧线的同时，产生了这样的一个爆燃声。好，可是却还有人拍到了另外一个令东京民众感到不可思议的画面，就这团火球在经过的时候，突然有人将它击落，也拍到了，只是没有成功。怎么看啊？来，这团火球是从左边往右边射，对不对？除了产生呼呼的声音之外，对，右边慢动作，来，我们慢一点，有没有看到有一个东西从它火球的中心点直接射穿，穿过圆心，最后再从火球的末端射出，好像一颗子弹想要把这一团火球给击灭。好，当然了，我们这边也平衡说，有人讲说啊，想太多，它就是自己爆炸，这个火球自己爆炸产生的碎片，真的吗？你看那轨迹像吗？我想讲的是，它当时在飞跃的那段时间，它的轨迹这么长，怎么有人能够如此从容地发射了一个奇怪的东西去拦截它，而不是地球人做得到的嘛？所以你的意思说，今天暗黑空中的火光这么大，巨大的火光，那个石头肯定不是刚刚60克、70克的小陨石刮出来的吧？对啊，好了，不要以为只有日本在今这个月的月初发生，2013年俄罗斯竟然也发生过同样的类似事件。俄罗斯也有，当时是在凯瑟琳堡有一个重达10到30吨的陨石，你看被目击。这回大家都不用去卖关子，因为刚刚日本是一开始不知道，这个是后来就已经是历史事件，就知道是陨石。那个陨石的整个过程是不是跟刚刚日本很像？是一个是在晚上，一个是在白天。对，好，
我不想讲这个陨石没什么稀奇，好，它在十公里的高处是不是爆炸？我还是要讲这个爆炸啦，俊相，你有没有发现，在这个爆炸的过程当中，有发现有一个一样类似日本刚刚的棒状物体，只是俄罗斯的呢是追尾。有发现吗？哦，对，他从后面追上来去击坠他，哎，来，我跟各位说哈，如果今天我们把这个陨石想象成是飞弹的话，是想象成飞弹，你要防卫，你要地对空嘛？对，空中防御是，对不对？有三种方式，迎头，拦截，追尾，就像，你觉得哪个最难？追尾吧，你要跑得比他快耶。对嘛？好，那请问刚刚那是怎么追的嘛？这是从哪来的嘛？来，俄罗斯也许有这样的防空飞弹去追那颗陨石，像不是有基因素吗？有没有可能？我们来分析一下。来，当时啊，这颗10到30吨的陨石，好，它在十公里高速剧烈爆炸，可是呢，它的时速是50马赫。50马赫，刚刚的匕首才10马赫。今天我们创下兄也在现场哦。是俄罗斯有办法在2013年就有能够50马赫的速度的导弹吗？你不要讲2013，现在都做不到呢。有50马赫吗？没有可能啊！目前我们得知俄罗斯最了不起10马赫。是。好，那可是就有人追了嘛，所以我也就不用再讲说到底是怎么回事，反正有人追嘛。所以不是飞弹啊。对，那为什么要追？你知道那个陨石，如果你没有用刚刚那个东西追它，让它在10公里高空爆炸的话，你知道它坠落会有什么样的后果？它会掉在哪里？陨石会坠落在地点距离马雅克核废料储存槽和处理设施的100公里处，那个地方有将近100吨的核原料，所以它的空中击坠是帮了地球人。这个原料布啊，大家看一下，多可怕！那会引起多少连锁反应？好，这么巧哦，当俄罗斯发生如此诡异又神秘的，我们讲追尾式拦截的防御的前一年，俄罗斯当时的总统，大家对他比较陌生，大家都一直想到普丁。普丁哦，其实这人也当过总统，梅德韦杰夫，他当时在接受电视采访，他露馅了。露什么馅？他说，其实我们俄罗斯的总统啊，都有配一个公事包，这公事包就是发射核武的密码。这我们听过，这不要听过。所以他下一句，他说：“我告诉你，我们其实都还有另外一个特殊的资料夹，这里头是最高机密。而这个最高机密的资料夹，记者就问，主持人就问，那内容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他没有说不能说了哈。就 MIB 电影，你看你就知道了。MIB X 档案啊，不是，是威尔史密斯演的那部电影，你懂吗？对，那里面不就是演的是外星人啊？所有的外星人只要出现了，那个目击过的人，我就必须要让你消息记忆，因为你会引起世界的恐慌。MIB 的机器人就是在做这样的一个任务，另外一个任务就是要对付外星人，或者保护外星人，或者利用外星人。我的意思说，真有这样的一个 X 档案的资料夹，然后结果这个俄罗斯的总统梅德韦杰夫他竟然爆料了，观众朋友。俄罗斯总统怎么会笨到去爆料？俄罗斯总统怎么会去笨到说原来有外星人在帮助他？怎么会有外星人的科技之类的？因为他在接受这个主持人询问的时候，你是主持人对吧？是。我以为我们在闲聊，麦克风没开，所以这是真的，这是真的。他在 off record 的情况之下说出了他不该说的，才会讲真话，是不是？对。所以问题就在于这样的一个神秘事件伴随着火光跟爆炸的背后，你说都有一只神秘之手在帮助地球人，而那是境外文明，是外星人吗？更觉得谜团在这个地方至今未解。这个未解哦，还是一个巨大的问号。在1908年6月30号清晨7点，俄罗斯西伯利亚森林区通古斯河畔的通古斯大爆炸，就是可能是外星科技的杰作，只是交由地球人执行。而这个地球人是谁？我等一下公布。先来讲这通古斯大爆炸有多么的恐怖。当时发生在俄罗斯的东西伯利亚，一大清晨，你知道，根据生还者与目击者他们的证词说，是我人在65公里外。那不就是桃园杨梅一带了吗？对啊，更远了，65公里。是，我被椅子上面震下来。那到底什么样的震波可以这么强？结果有一个人就出来说：“老兄，你这算什么？我在650公里外，
我家的玻璃被冲击波给震碎了。你越讲越不科学了。结果又有另外一个瓦沟狼来跟你说，你这算什么？我是英国人，我在英国那是几千公里外，我们看到了白天，然后整个天都亮了，而且连续亮了好几天。哎，邪门了吧？是不是有开始害怕？这个要怎么解释啊？连续好几天，这怎么解释啊？这时候还有个人更厉害了，这最厉害了，美国人来了。美国人说：“你们这都不算什么，因为在我的国家，我感受到了震动，三分之一的地球都在震动，破坏力相当于1000枚广岛原子弹。你知不知道它爆炸的核心点啊？”树木竟然是直立的，可是它周遭的树木就是从核心点往外扩散，就全部都呈辐射状的往外倒塌，枯竭、燃烧、坏死，对不对？再去研究当地的动植物，它们都有被辐射污染而导致一些遗传病变的症状，不是都是有部分，然后还有驯鹿出现皮肤病，类似被核子污染的。好，那你就说，那这个可能就是一种高科技，是跟核辐射有关的一种试验，对不对？核爆，对之类的嘛，可能俄罗斯很早就有这样的科技，我们不知道，对不对？但是现场又没有侦测到任何辐射异常。你要怎么解释？好，我不知道，我怎么知道怎么解释？就很怪嘛，对不对？那有一个人，他可能可以解释这一切答案。谁？就是他，特斯拉。特斯拉，对，就这一切是特斯拉造成。我知道大家又会讲说，这是不是又在胡说八道？不，两天前才说金星来的外星人啊。你知不知道爆炸发生的时候特斯拉人在哪？在哪里？他不是要么在欧洲，要么在美国吗？对，他在俄罗斯。你知不知道他在俄罗斯的时候，还跟在俄罗斯当地的老百姓跟一些朋友说，我是有能力。我把地球天空劈成两半，但我不会那么做。你没事跑去俄罗斯，然后又这么做，说了这句话，然后他所待的区域就在通古斯大爆炸的100公里外而已。这是他干的吗？好，那我不知道啊。哎，特斯拉死无对证啊。可是他有没有能力？虽然有多巧合，有没有能力？有。你知道特斯拉，他。是我们称的交流电之父，是无线电之父。无线电就是能够电靠无线去传送。你晓不晓得他当时发明无线电传输不是他真正的初衷，他要的是传递能量，而且他说我这个无线电目的就是能够让它的破坏力透过远端破坏到世界各地，有没有符合？哇，他在远端100公里外跟大家说，我可以把地球劈成两半，然后没有多久通古斯大爆炸，而这样的能量，它有辐射病变，没有辐射异常，天空很亮，有人说我看到天空被劈成两半，又来了，观众朋友，什么东西又来了？在日本东京居然又目击到了天空出现了神秘火球，你看连下面的水光映照得如此的清楚，连学者都说该不会真的又是外星人来造访了。这样告诉我们，为什么日本，为什么在东京的夜空过去几个月频率之高，拍到之清楚，这个地方是造访的热区吗？对，我们讲说七月到八月啊，这个所谓不明光球造访这个日本东京的天空啊，对，有好几次，是，所以日本的民众一直在想这究竟是什么东西。那永远是这样，天空出现不明光影的时候，各自表述，学者一定会解释说，那可能是一种所谓的小行星啊，或者什么导弹之类的。对，那民众一定想不是那么简单，一定是外星人光临了。会不会是外星人？那为什么民众会这么讲？因为在日本人的心目中啊，在近代史上就有两次这种UFO出现的记录，跟外星人出现的记录。一次其实比较近，是在1975年，1975年的2月23号，这个事件叫甲虎事件。甲虎是一个市哈，甲虎市在那个山梨县，对，山梨县甲虎市。当时在2月23号当天，日本就记录很清楚，1975而已，离现在不久吧。当时这个甲午事件是有两个孩子，小学生，一个叫河野，一个叫三百，这是他们的照片。这两个孩子当天小学
放学的时候要回家，回家这个河野就跑到三百家先去玩，去溜冰，溜冰完以后再两个人又往外走，往外走，当时差不多六点半的时间，晚上黄昏六点半，他们走的时候，突然间这两个看到那个天空啊，有那个橘色的那个橘色的那个光影啊，往他们这边慢慢靠近，又是光影，又是天空了。对，那如果说学者的话一定讲，这个大概又是什么陨石啊？不是这样。当时很清楚是这两个小孩看到他们靠近的时候，就光影慢慢靠近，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后来他们才发觉，这个不是光影而已，它是一个圆盘飞碟。对，这两个小孩事后还画了这样的这个影像，你看，哦，两个画出来的影像都很接近，就是一个圆盘。这个圆盘他画得很清楚，底下还有三个像机械性的突出的那个圆点，有没有？突出来，高直径大概2.5公尺，直径，高度大概1.5公尺，他们做这样形容。哎，这样他可以画出这样子的，他的现场目击要靠他多近，他可以看得这么清楚。很近，我会把这个事件整个讲完。他包括这个靠近这个岩盘上面有这种窗，有玻璃窗，是四方形的玻璃窗。对，以前我们在讲幽浮的时候，经常会讲到窗是圆形的，他特别讲这是方形的。OK， 靠近以后。从这个岩盘下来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人，他们也画出来了。哇，这是无敌铁金刚吗？对，这个人，他说他这个人走到身材很矮，大概也差不多130公分，看起来像小孩子。走到他们身边的时候，这个三百啊被拍了一下肩膀。对，这个等于说这个外星人并没有伤害他的意思，拍了他一个肩膀。三百看到这个人就看得很清楚，因为太靠近了。他说这个人他看不到他的五官是不是有蒙面或者戴什么头罩，不知道。是。他看不到五官，但手脚他看得很清楚，手上露出来的地方啊，全身都是那个皱褶啊。刚才的小猴子刚出生的时候，全身都皱褶，然后手指呢只有4个手指，脚趾像猪蹄一样，你看他这边画得很清楚，像猪蹄一样，两只而已，两只脚趾而已。像猪蹄有没有看到？画得很清楚，他也细数得很清楚。哦，这个三百吓得瘫坐在地上。那个河野比较大胆，河野后来就赶快过来把他拉走，因为既然这个人没有伤害他嘛，就把他拉走。拉走。然后他还说，这个幽浮啊，要上升的时候会发出那种咔嚓咔嚓咔嚓，像照相机拍照的声音。OK， 这是这两个小孩的一个细数。可是。其实目击者不止这两个，同样那一段时间，当地那个村子里面有一个妇人，正好开车回去，也是走过这个山道，他也是远远看到了两个小孩在小小的在这个路上玩，他以为是小孩啊，结果他用车子按了一下喇叭，叭，请他们稍微让开，注意安全。结果叭的时候，这两个孩子不甩他，没有在让路的，没有让路，反而甩过来看他，看他这次这个妇人就看得很清楚，他说这两个。对，就是他们一样。他说，但他有看到眼睛跟鼻子，也是矮，形容都差不多130几公分，4只手指，2只脚掌，全身皱褶。而且他还说，他叭了一声，这个外星人，小外星人好像好奇啊，他还趴在他的那个什么，我们讲那个前面那个窗啊，车子前面那个大挡风玻璃，对，挡风玻璃那边，还有那个小外星人还趴在他点灯玻璃往里面看一看。也没有伤害人的意思。哇，那真的是日本的民众跟这个境外文明是第三类接触，就这么近距离啊？对，所以这个，而且这个妇人也讲，他也同样看到他形容他这个他看到的颜色比较偏那种银白色呢，很亮很亮。然后这个妇人就赶快开车走了。过去我们讲过好几次，这种境外文明来过的地方，它的这个叫做电磁波或者是辐射会特别特别的强。哦，对，这次事件也有吗？对。后来这个这两个小孩的父母跟这个妇人呢，就去报案，报案。后来警察局就跟，因为这属于比较特别的，不是警察局范围，他们就像日本有一个叫空间现象研究所，空间现象研究所等研究外太空了，对，这个科学家就过来去现场看，他们现场看留下了这个照片，那个里面那个柱子有被东西撞断的痕迹，水泥柱啊被撞断了，然后这个。甲午这个他们看的那个地方目击者他讲说那个地方他们去看那个地方那个地方有东西降落压你那个草你知道草你被压了以后它草会留下那个痕迹就会倒下去嘛对对那最可怕的是这些草它压过了这个地方啊有辐射线
别的地方没有，对，来过，而且这个辐射他们测得非常清楚，说叫032，是032是一种辐射物质，嗯，所以他们讲说别的地方没有，就他们降落的这个地方留下大量的032，而且柱子也被撞断的痕迹，所以他们判定这些孩子讲的他不是空口说白话，嗯，这个路人看到可能是真的。如果普通的路人讲，老百姓你会讲空口说白话，但今天晚上市长来告诉我们，跟幽浮跟外星人有过第三类接触的都是我们认识的名人，他们又怎么说？对，在中国历史上其实也有很多记录，尤其是有一个我们大家都认识的苏东坡，宋朝。苏东坡宋朝他有一次到金山寺，那个江苏镇江，就是我们讲白蛇传那个金山寺，对，他金山寺看去玩，晚一点他黄昏的时候跑到一个这边哦，他叫那个雷峰塔，对，有点像雷峰塔这样，嗯，他跑去那边看着海边，因为江苏镇江那已经靠海了，看着海边的时候，他当时他留下一首诗叫游金山寺的诗，苏东坡他怎么写，他说江中寺有炬火明，就是说他江里面他看到这个像一个火把一样通红的火把在空中亮，飞燕照山栖乌金，那个亮到那个山那个树林里面那个鸟都飞走了，苍南归卧心莫似，他觉得很奇怪，回来说要睡觉睡不着，想到底那是什么东西，参不透，对，参不透，他说非人非鬼尽何物，哎呦，他不晓得到底是什么东西，所以你看他看到了一坨，这不只是云彩，它是会发光的，不然怎么可能像火把一样，火把一样很大亮的，对，大到那个树林里面的鸟都吓走都飞走了。我这苏东坡他第一次记录，第二次我们再看这个是清朝一个叫吴有如，他是一个宫廷画家，在光绪时代，从咸丰到光绪，他都是一个宫廷画家。他当时也做了一个记录，这个是他最有名的《点石斋画报》。《点石斋画报》是当时画清朝人的一种日常生活的一个画报。对，他在《点石斋画报》留下了这一张，这一张叫《赤焰腾空》。赤焰腾空，你可以看他画了有一些人在这个桥上，这个桥上他其实画得很清楚。这些人面向的地方啊，都是一样，由西向东面向，哦，手指都指着天空，指着天空这一个，这个它其实像一个圆盘，它画其实有这种像光点一样，像光点一样，这个就它叫赤焰腾空。但是它怎么记？这是在南京，金陵城南京，他说有一个记里面有写啊，他说有一个巨大的红色火球啊，在天空飘荡，非常亮。非常亮，当时所有除了他自己看到以外，他说当时所有在金陵城这个百姓啊，很多人挤到桥上比手画脚看着他，表示他不是单一一个人看，很多人看到了，这一坨人都是目击者，哎，对对，哦，对，所以他把这个现象就画出来，他说当时引起很大的一个轰动，所以这个点石斋画报他也画了这样一个。另外看到一个幽浮的是我们都崇敬的一个人物，知名度很高了，孙中山，国父，对，哇，要立正了。那孙中山学医的，学科学，他不会装神弄鬼吧？但是他还是有一个记录，在1916的时候，他带胡汉民一行人啊，到浙江普陀山去朝圣。结果你要他登那个火顶山天灯台的地方啊，他在那边哇，也是往海上看。结果他记得很清楚，你看他写下来了，转行进，他说他靠那个地方很近的时候，看到天空。有一个红色的那个光影，靠近，越来越近，越已了然，越来越清楚了。那这个不明飞行物呢？他说他看到的是其中有一大圆轮，是一个圆盘哦，圆轮的，盘旋急速，很快，刚刚是不是那个古画里面也是圆盘？对对，所以他们看到的几乎是很一致，圆盘很快，而且他看得更清楚。他说。孙中山说：“莫视其成以何止，到底这是什么东西做的？他没有办法判断，看不出来。应以何力？那是用什么力量驱动它？对，驱动，所以会这么快速。他也没有办法。等于说，我们如果看后面有喷火了、喷烟的，表示这个东西并没有喷火喷烟，所以不知道应以何力。他说他正在想的时候，这个圆盘呢，突然间就不见了，渺然无迹。对，急。”你后来无迹，一下子不见了，哦，已经过了他这个地方了，就不见了，所以他以为很奇怪的一件事。每每幽浮出现被直击到地球，必有大事，是真的吗？
2017年是决定全球走向最关键的一年，川普上任，北韩密集的打导弹，当年正是不明飞行物密集现身被直击的那一年。中国还告诉我们，庚子年就现在哦，有疫情，有灾情，美中几乎都要打起来了，又来了。没想到就在过去这个星期，从加拿大到法国又被目击了境外文明一步一步靠近，来监控你还是来帮助地球人呢？所以难道现在地球可能又有出大事的迹象了吗？因为最近真的有很多的不明飞行物跟不可思议的事件在发生，而且都是在文明非常发达的国家。是加拿大的首都渥太华，有一位目击者，当时他说他本来是要拍摄渥太华的国际机场的附近的景观，但没想到被他拍摄到了这一幕。观众朋友，我必须要先声明一件事，拍摄者的神智很正常，对这个人的射精地位也很正常，是他在拍渥太华国际机场也是因为他有他的这样的一个目的所在，对，但是却拍到了这一张。他现在把这张照片他公布出来之后，他说他要去请美国非常有权威的一个专门研究不明飞行物叫 UFO 的单位来证明这张照片。好，中博，我们往来看一下，这个是放大版的，你可以看到它像是一个盘子，这边有头，但是模糊了。但是你如果看更清楚的话，李佳吴宝，对，它比较像是条状的在空中飞行的状况，是，而且它是在光天化日之下，因为还没有完全天黑，是。可是呢，我觉得这个哈其实还不是说非常恐怖，因为这个我们照片已经看多了。但法国的人会说我这个很恐怖，因为这是发生在最近而已，而且是在法国的北部的城镇。根据当地的这个农民讲，他说他们家后方的麦田，来，就是这个画面。你家后方的麦田如果突然在一夕之间一个晚上，你只是睡一觉，昨天没有什么任何的怪异的事情，但今天一起来就发现有这个非常恐怖的怪异的圣殿骑士的十字标志，你会觉得你是被诅咒了吗？而且诅咒了你毛毛的，不是，我必须要根据这样讲，你昨天去看你家后面的麦田是没有的，你今天起来发现有，然后这个是无人机从高空很高往下拍，都还这么大。观众朋友，法国人现在他们全法国都在轰动这件事情，甚至已经有很多的人变成是观光团去现场看，看什么一样，他们都要从上面直升机看，而且要去看，这是完美的比例，就像你帮我看，你看那个十字这么大的范围，哎，多大的工程？你说一个晚上没见，你竟然要来割这些小麦？这个画面我真的很想要跟观众朋友多分析一下。我们先从外围好不好？这外围圣殿骑士团的这个四个类似有点这个我们讲的这个啊飞镖的标志，对不对？好。多完美啊！是，不，你在地上画的时候，你又不是从开关看，你要如何画出如何如此对称的这样子一个完美的一个飞镖状？对，那中间的这十字状，你这比例尺是怎么精确到这样的程度？十字在这个地方，还有为什么是一个晚上能够完成的呢？没有惊动任何人，没有，你没有吵到，没有惊动，没有被人目击，然后还有完美的比例，完美的我们讲的麦田圈的功法，而且呢，根据国外的研究。很奇怪，只要是出现这种神秘麦田圈，它的辐射值虽然不至于伤害人类，但都特别高，这是怎么回事？更参不透的是，从渥太华到法国，怎么密集出现在这两个星期之内呢？我坦白讲，如果是非洲一些国家讲的话，我可能不会相信。但是台湾也发生过类似的事情，而且还真的后来疑似出了大事。2011年，大家看一下，这是在宜兰罗东上空被人家目击这个画面。当时我们在看的时候就觉得很毛，为什么呢？因为巨像，我不知道该如何解释这个光点。对，你要我怎么解释？来，我们看这个建筑物的比例，再看到它，你说是什么？热气球吗？还是说这个是什么？有人在射什么大型的火箭炮吗？那都没有人管制吗？没有人管吗？这么高的地方能够看这么大的光，它到底多大呀？对，好，那它出现之后，大家知道了吧？好，影片中呢透露着怪异之处。好，那当然我们也很希望观众朋友一起来讨论它可能是什么。但我们只讲，当这个怪异出现，来，日期我画一下，有没有看到没？2011年9月的时候，结果呢，它9月5号出现了这个疑似不明飞行物，它的飞行方向，刚刚我讲在宜兰罗东上面，是不是大概这个地方？9月13号，也就是。一个礼拜之后，我们空军的空军舰儿 F5的战机就在那里撞山啊！9月2号出现，然后8天之后出事了。但我要画的是这个轨迹图，大家看一下，是在同一条线上。好，你会说这是巧合哦？一个礼拜前出现了不明飞行物，一个礼拜之后在同样的一条线画，哎，画出了 F5战机撞山的地点，你都可能说这是巧合。但巧合有时候就是让人家觉得毛毛的，为什么呢？因为还有一个更巧的，
在9月13号 F 5战机这个我们讲的撞山事件发生之后的隔三天，竟然又被发现了不明飞行物，又是在宜兰的上空。只是这回是不是同一个不明飞行物，我们不能确定。但这个不明飞行物有一个地方是可以确定，它的方向是朝这里而来。这个不明飞行物，我不管它是人类的还是非人类的，它去那里要干嘛？是去调查吗？去看看那边发生什么事情吗？有很多东西我们不知道该怎么解释，所以有时候当不可解释的事情，尤其是这些不明飞行物发生的时候，往往都会出现大事。哎，中博，但我们看到的飞行物或我们说的飞碟、不明的光点，哎，你以为都是天外奇迹吗？那不一定。我们再给大家看看，居然从深海底下也有外星人吗？我们希望讲这些东西都是有科学的依据的。我今天来讲的这个，也是让很多墨西哥人跟当地的一些气象科学学家他无法解释的。这个地方在哪里？我们很明显知道这是墨西哥，墨西哥上面是加州，然后这样一路滑下来是整个墨西哥的国土，这里是墨西哥湾湾啊，那这里是加利福尼亚湾。好，你熟悉地理环境了，各位，墨西哥首都在哪里？墨西哥城在这边，对不对？这是什么？这个叫马德罗城，不明不见经传，我为何讲它？我告诉你，它可厉害了，因为在墨西哥湾这边，他们6到10月会有很多的飓风，台湾叫台风。现在是不是刚好是墨西哥湾他们飓风最多的时候？但是这个叫马德罗城，它能够名震中外，尤其是气象科学家的原因，是因为它自1966年以来，再也没有任何飓风侵袭过马德罗城。当地人说，我们这里呢，我们这前老一辈的人跟我们讲说，这里头有外星人建的地下，外星人建的地下水下基地。他们水下有建成，有证据吗？我更正一下，水下的地下基地哈。是。好，那但是墨西哥人、美国人一听，就开玩笑嘛，还有乱讲嘛，啊，这么啊八卦嘛，对不对？结果啊，现在 Google Earth。你知道 Google Earth 现在无所不拍、无所不叫，有这个软体之后，大家看一下啊、哦，根据英国《镜报》的报道，对 Google Earth 既然在我刚刚所说的墨西哥的左边这个地方，漫画下左边这个地方，我放大，对，我放大，放大的时候你看左边，左边这个72公里的外海，来再放大，导播我来看一下，这个位于墨西哥72公里外海，位于加利福尼亚湾，被 Google Earth 发现在海底下。有一个非常的不自然结构，观众朋友应该听得懂吗？我讲白话一点好不好？这不是人类的，怪怪的，三角形、长方形，125公里，不自然海底结构，巨型外星城市。墨西哥人之前这么说，现在 Google Earth 发现了，各位，难道这是巧合吗？难道外星人真的在墨西哥这边就已经有所琢磨了吗？有没有证明？有没有登陆的证明？有吗？有，来。根据他们专家的研究，既然在墨西哥某些城市的石窟石洞里头的石雕发现了怪怪的画面，观众朋友看那张图，我特别把它圈起来，这是什么？这是一个玉米，玉米粒都掉光了，叫玉米穗轴。对，来，我做这个动作，就啃光了的玉米。看这个动作，看一下，这边这是一个人，他拿着一个玉米，好，把它画掉，他拿一个玉米，这个是什么？我不用多说吧。这是什么？头长长的耶，这眼睛啊，眼睛大大的，对，这耳朵啊，这脖子啊，这手啊，拿了一个不明的飞行物的遥控器啊，这是外星人。然后他怎么做？进贡吗？我不知道，你解的贡吗？你的解读是这样，没有，你要比这个啊。那你说这是什么？但是一向 TK 的美国直接现在有专家出来跟你讲说，我甚至和绿扁帽部队一起和外星人战斗过。好，说这句话，面对面定勾机啊，没有错，定勾机。这个人叫斯奈德，他是美国军方的爆破专家。这个事情发生在1979年8月，当时斯奈德呢，他是爆破专家哦，是哦，他和绿扁帽部队到了一个美国要做地下军事大型工程所炸开来的一个大洞，这个大洞不是一般的小坑。是小洞而已，它1.6公里深，对，然后是6.4公里宽，是等于像是一个小城市了。但是据他们爆破的现场的直击是，炸了之后发现那边就是一直会有不断的新鲜空气从底下窜出，那是代表底下可能有人。怎么会？这个地方是一个荒地，我第一次来开发哎。那你说这是什么人？那么要么就试试人，要么就是外星人嘛。好了，不然怎么在地底下呢？所以绿扁帽跟他。就去了，大家知道来龙去脉了吧？
当然他们都必须要有武器，因为这里怪怪的，他打了一把手枪，其他人拿了突击步枪，结果他们一到，施耐德说对方这个人也完全不避讳，就直接嘣就站在你面前，220公分高，四目交对这么高、啊、对，这个人他叫做是大灰人。来，观众朋友，这是施耐德当时所看到的大灰人。好，那你说是他是什么人呢？外星人嘛，因为长相就是外星人。哇！然后施耐德当时的他的手枪，他直接拿起来对着大灰人，嘣！有两，他一共看到了，他一开始先看到一个，但是他看到那个，他吓呆的时候，他正呆住的时候，另外两个又从他旁边冒出来，这时候他不能再呆了，就把手枪拿起来对着那两个，嘣嘣嘣嘣，他把那个另外两个大灰人给杀了。邀请您一起加入五七报新闻会员，跟俊相一起挖。